咱鏡頭轉來台灣，這是台北市松山民生社區啊！你看這個大所在，這是一個公寓，有一名區小姐，伊在困到一半，講奇怪，這大門口一直有人要開鎖的聲音呢，驚一個緊報警哦，這就是受到驚嚇的區小姐。想袂到啊，這要開門的是一個76歲的老先生啊，伊講伊進前租佇咧遮，伊摕伊舊的鎖匙啊，要倒來摕物件啦。好佳在啊，這厝頭家將這個門鎖給換過來，煞總無互入來。但是遮濟人唔願相信，你要摕物件，你這個方法敢對的，所以緊的報警處理啊。我都住這邊了，你退租多久了？所以你被關了之後還在租？原警接到報案，講有人強硬要入去人的人家厝，趕到現場發現講，這個查甫人佇公寓前咧徘徊，真可疑。佇樓梯間，這個小姐就青驚。還把這個雖然不能開，我還是把它沒收了。男朋友講到為這個小姐情緒，這豆啊較平靜，是講伊睡厝的所在險險，和一個青婚的查甫人入去，想起來猶過會驚。早上睡到一半的時候，聽到2聲的敲門聲，我聽到就是有鑰匙轉動的聲音，然後我就嚇醒，趕快去把門扶住，就壓着，然後直接生氣的吼他，講說你是誰？為什麼要開我的門？然後他就說，你先開門，我好好跟你說。代志發生喺台北市松山的民生社區，昨早起10點半，這個區小姐還佇困。76歲姓李的查甫人，先對共同的住戶入去了，用鎖匙要開伊的門。區小姐一個聽到聲，隨精神，看到講對方入去，趕緊將這個房間門二條咧。這個查甫人講，伊是前厝卡想要摕物件。區小姐甲講，愛去找厝頭家來。這個查甫人堅持愛開門，區小姐就趕緊報警。加在厝頭家早就換過鎖頭啊，才無好這個查甫人入去。經過了解，這個姓李的前厝卡113年，因為卡到案件關東外。7月份才出監，明知講已經無睡厝啊，卻想要入去，佫佇樓梯間製造髒亂。以侵入住宅為主，然後我現在就是有在後面會跟律師討論這部分。經警方聯繫房東釐清，證實女男現已無租賃關係。加在這個區小姐無受傷，準備要加固，是講千想萬想嘛，無想到講佇睡厝的所在困好好，會拄到這款代誌。